今天我们来聊聊一桩发生在牙科诊间的离奇事件。4岁的孩子有6颗蛀牙，爸爸带他四处求医，结果得到2个天差地远的治疗方案。第一家诊所报价昂贵，高达11万元，最后找到的一位老牙医却只收了100元就解决了问题。为什么补6颗蛀牙费用可以从11万一路降到100？这其中究竟藏着什么玄机？是前2位牙医过度医疗想捞钱，还是老牙医偷工减料不负责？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这起6颗蛀牙报价11万对100元的悬案。故事要从孩子开始说起。这个4岁的小男孩近来牙痛难耐，家长一看吓了一跳，因为孩子满嘴乳牙里竟然有6颗牙齿出现明显的蛀洞。小年纪就有这么多蛀牙，爸妈当然心急如焚，立刻决定带孩子去看牙医。第一家拜访的是设备新颖的儿童牙科诊所。医生检查后神情凝重地告诉父母，孩子有6颗牙蛀得很厉害，需要做根管治疗，装上牙套，而且孩子太小，担心他无法配合，治疗时还需要进行舒眠麻醉。爸爸听得心里发毛，问起费用，牙医报出一个惊人的数字，7万多元。原来6颗牙每颗都要抽神经、装牙套，再加上舒眠麻醉的费用，总共超过7万元。这对一般家庭而言不是一笔小钱，但为了孩子的牙齿健康，父母咬了咬牙，本来打算勉强接受。然而在付钱前，爸爸还是有点犹豫。他想，6颗蛀牙就要花7万多，实在太夸张了，会不会有别的选择？于是他决定再咨询另一位牙医。没想到第2家诊所给出的答案更吓人。那里的牙医看过孩子的牙齿后，直接表示疗程需要更高规格的处理，报价高达11万元。11万几乎是第1家的2倍，让这位爸爸脸色发青，直呼难以置信。难道孩子的牙齿问题已经严重到如此地步，需要花上一辆机车的价钱才能治好吗？爸爸带着怀疑和惊吓，抱着孩子离开了第2家诊所。他开始彻底动摇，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一边是孩子的蛀牙不能拖，另一边是高昂的费用难以负担。正不知何去何从的时候，一位朋友得知此事，赶紧介绍他去找一间历史悠久、口碑极佳的老字号牙医诊所试试看。抱着将信将疑的心情，爸爸带孩子来到了朋友推荐的老牙医诊所。这家诊所从装潢到设备都透着岁月的痕迹，与前2家现代化的诊所形成强烈对比。老牙医约莫60多岁，戴着老花眼镜，笑容可掬地接待了他们。爸爸一边填写病历资料，一边忐忑不安地观察诊疗室的动静。没想到还没等他填完表格，就听见诊疗椅那头老医师和蔼地对孩子说，治疗已经结束了。爸爸大吃一惊，赶紧起身查看，结果发现孩子的6颗蛀牙居然已经全部补好了。老医师的手脚之利落让这对父母瞠目结舌。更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整个疗程下来，他们只付了100元的挂号费而已。爸爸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和眼睛。前后3家牙医，治疗方案和费用怎么会天差地远？满腹疑问之下，爸爸忍不住请教老牙医，为什么前2家诊所都说要做根管治疗、戴牙套，但在这里却只是补一补就解决了？难道前面的医生判断错了吗？老牙医笑着摆摆手，说自己不清楚别的医师怎么想，只是轻描淡写地表示他看孩子这几颗牙其实蛀得不深，哪需要抽什么神经，把蛀掉的地方清干净补起来就行了，回去别让孩子啃太硬的东西就好。老医师语气云淡风轻，仿佛刚才处理的只是几件微不足道的小事。父母悬着的一颗心这才落地。原来孩子的牙并没有想象中那么严重，不用经历那些可怕的根管手术。走出诊所时，妈妈回过神来，不禁感叹差一点就花了10几万。幸好朋友介绍他们来找这位老医生。一位家长将这段经历 PO 上网络论坛后，立刻引发了热烈讨论。网友们纷纷发表看法，一时间形成截然不同的2派。第一派网友大赞老牙医医德高尚，手法高明，认为现代某些牙医动辄开大处方，要价不菲，未必是真的为病人着想。他们留言表示老医师比较有良心，不会乱喊价。
也有人感叹，现在牙医一看到蛀牙就说要根管治疗，怀疑都是为了盈利。还有人提出，4岁小孩乳牙都还没开始换牙，怎么就需要抽神经？觉得前面2家根本是在过度治疗。甚至有网友分享自己的经验，说他小时候蛀牙都是直接补一补就好了，哪像现在看牙医搞得像大工程，搞不清楚医生是在治病还是在做生意。可见不少民众对牙医诊所存在某种程度的不信任，觉得年轻牙医可能为了利润，喜欢把小问题讲成大问题，让家长掏更多钱。相对而言，老派医师反而朴实厚道，更值得信赖。然而，另一派网友对老牙医的做法则表示担忧，甚至质疑这是否只是暂时把问题盖住。有人直言，老医师可能只是做了短期处理，敷衍了事，过没多久蛀牙问题就会卷土重来。也有人强调1分钱1分货，治疗价格差这么多，效果肯定不同。还有自称牙科从业人员的网友分享，他遇过不少病患，当初贪方便在一些老牙医那里草草治疗，结果没多久牙齿又出状况，更严重时还得花更大代价去专科处理。他们解释，如果乳牙蛀得太深却只是补牙，往往因为没彻底清干净，很容易再次蛀坏。而且孩子咬东西时补的材料也可能很快脱落，到头来孩子还是得重新受苦。甚至有人怀疑，老牙医根本连 X 光片都没拍就敢直接补，万一实际上蛀到神经却没处理，家长当下其实看不出来。这一派的重点在于，前2家提出的昂贵疗程，或许并非纯粹为了赚钱，更是在确保治疗彻底长久，不让小孩日后反复折腾。相对地，老医师虽然收费很佛心，但很可能只是暂时舒缓一下，并未真正解决问题。如果真是如此，家长贪图省事省钱，最后反而可能得不偿失。短短一则看似平常的求医经历，为什么会引起如此大的争议？关键就在于不同牙医给出了截然不同的治疗方案，背后涉及专业判断的差异、医疗伦理与商业考量，以及家长对医生的信任等等多重因素。6颗蛀牙，在不同医生眼中，竟会有完全不同的处理方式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接下来，我们就从牙齿本身的病情、治疗手段的选择，以及目前牙科医疗生态这3方面，一一拆解11万对100这巨大差距背后的原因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了解蛀牙治疗的一个基本原则，那就是医生的处置取决于蛀牙的严重程度。蛀牙正式名称龋齿，是牙齿被细菌产生的酸腐蚀所形成的洞。轻度蛀牙只损及牙齿表层坚硬的珐琅质，肉眼看起来可能只是小黑点或小凹坑。中度蛀牙深入到下一层，较软的牙本质就可能开始出现怕酸、怕冷等不适。重度蛀牙则一路钻进牙齿中央的牙髓腔，也就是俗称的牙神经。一旦蛀牙侵入牙髓，就可能引发剧烈疼痛，甚至导致牙髓坏死、根尖脓肿等感染问题。对于这种程度的蛀牙，光靠补牙已经无法解决，通常必须先将受感染的牙髓移除，也就是进行根管治疗，然后再用填充材料将牙髓腔和牙根封填，最后还要在牙齿外面套上牙冠保护，才能让这颗牙得以保存并恢复功能。这套流程对成人如此，对儿童乳牙其实也是同样的道理。理解了以上原则，再来审视孩子的那6颗蛀牙。前2位牙医之所以建议根管治疗加牙套，显然是判断孩子至少有部分蛀牙已经深达牙髓，简单补牙无法根治。特别是4岁孩子的乳牙如果蛀到神经，虽然直接拔掉也是一种选择，但乳牙过早拔除会带来许多后遗影响。因为在恒牙长出之前，乳牙需要留在原位以维持空间，让日后恒牙能正确萌发。如果4岁就拔掉牙，恒牙胚还要好几年才长出。在这段空窗期内，邻近的牙齿可能会向缺牙的空隙倾斜移动，导致将来恒牙没有足够空间长出，造成牙列不齐等问题。为了避免这些状况，现代牙医通常倾向尽量保存乳牙，就算乳牙已经蛀到牙髓，只要条件允许，也会尝试为它做根管治疗。乳牙的根管处理和成人稍有不同，一般会移除受感染的牙髓组织，
保留上健康的部分，再放入药剂填充封闭。由于乳牙的牙冠部分常因蛀牙破坏而变脆变薄，做完根管后，通常还需要在牙齿外面套上一个不锈钢制的儿童牙冠，来保护牙齿不易崩裂，让孩子依然可以正常咀嚼，并让这颗牙安然度过接下来几年的使用期，直到自然换牙。简单的说，根管加牙冠是一种较为彻底的治疗方式，能把一颗重度蛀牙的乳牙从鬼门关拉回来，继续留在口中发挥功能。但相应的，它步骤多，耗时长，技术要求高，费用也高昂。反观老牙医的处置则要简单许多，它只是帮孩子补牙，也就是进行充填治疗。补牙的步骤是先用钻机或手动器械将蛀坏的软化牙质彻底去除干净，再用人造材料填补回去，使牙齿恢复原本的外形和功能。目前常用的补牙材料包括与牙齿颜色相近的树脂或玻璃、离子、水泥等。一般来说，轻度到中度的蛀牙采用补牙治疗即可解决问题。只要蛀洞尚未侵犯牙髓，把蛀掉的部分挖掉再填平，牙齿通常就能痊愈，而且不再疼痛。但是，当蛀洞已经非常深，接近甚至达到牙髓时，仅靠补牙就可能埋下隐患。试想，牙洞深处如果还有细菌残留，没有清除干净，只是把洞口封起来，那细菌就会继续在里头滋生，把补料底下的牙齿再度蛀空。又或者，牙髓其实已经受到感染或开始发炎，医生却没有处理牙髓，就直接封闭牙洞，等于把病灶关在牙齿里，过一阵子依然可能引发疼痛甚至脓疮。另外，即使牙髓暂时无恙，但如果蛀蚀范围很大，牙齿结构变薄变脆，只靠补料支撑，孩子往后只要咬到较硬的食物，很可能就会造成补过的部分脱落或牙齿崩裂。以上这些都是深度蛀牙却仅用补牙可能会面临的风险。那么，孩子的这6颗牙到底属于哪种情况？是真到了非根管不可的地步，还是仅仅需要补一补呢？这正是关键所在。如果前2家牙医的判断正确，那么老牙医的处置就显得过于草率了。暂时虽然省钱省事，但日后恐怕后患无穷。但如果老牙医所言属实，蛀洞真的没有深入牙髓，那前2家的积极疗法就是小题大做，吓唬人了。遗憾的是，一般家长很难自行判断这种高度专业的问题。我们平常用肉眼看牙齿，只能看到表面的洞有多大，却无法确知蛀洞在牙齿内部延伸多深。要准确判定蛀牙的深浅，通常需要仰赖牙齿的 X 光检查。透过牙齿 X 光片，医师可以观察牙冠与牙根内部的阴影变化。若 X 光显示蛀洞尚未接近牙髓区域，那么多半不必抽神经。但如果已经看到蛀洞的阴影触及牙髓腔，甚至牙根间出现黑影，意味着可能已有感染，那就几乎可以确定需要进行根管治疗了。再来，我们比较另一个关键点，为什么前2家诊所坚持需要舒眠麻醉，而老牙医却完全没提？这其实反映出儿童看牙在实际操作上的困难。试想，要一个4岁孩子乖乖张嘴躺在牙科椅上10几20分钟，让医生在他嘴里钻牙补牙有多不容易。幼儿天性好动，对疼痛又敏感，别说复杂的根管手术，就算只是补1颗牙，很多小朋友都可能吓得哇哇大哭，乱动不休，无法配合。为此，儿童牙医们发展出了各种行为引导技巧，例如先播放卡通影片，让孩子放松心情，然后用浅显的方式告诉他治疗会怎么进行，再拿出玩具或小礼物来奖励他，只要他乖乖张嘴配合，就能得到奖品。通过这些诱导，让治疗顺利进行。但并非所有孩子都买账，若遇到特别恐惧抗拒的幼童，或者一次要处理很多颗牙，治疗时间很长，医生也不可能硬来强行压制一个挣扎的孩子。不仅医生无法专心操作，器械还可能在乱动中伤到孩子，孩子心理上也会留下阴影，日后更加害怕看牙。因此，舒眠麻醉成了一项解决方案。简单说，舒眠麻醉就是在治疗时给孩子施以镇静麻醉，让他处于半睡眠或睡着的状态。和完全全身麻醉不同，舒眠通常不需要插管，
只是让小朋友意识模糊，全身放松，不会感到疼痛，也不记得治疗过程。牙医通常会请专业麻醉医师在旁协助，等孩子睡着后再开始所有复杂的治疗步骤。有了舒眠，医生不用担心孩子乱动，可以又快又好的把该做的处置都做完，孩子也等于睡一觉起来牙就补好了，没有任何恐惧记忆。当然，舒眠麻醉的缺点也很明显。首先，任何麻醉都有一定风险，必须严密监控才能确保安全。其次，费用昂贵，由于这种服务不属于必要医疗，健保并不给付，所有相关费用都得由家长自付。在台湾，帮儿童做一次舒眠麻醉往往要价数万元。以第一家诊所为例，光麻醉费就估计约2万元，这笔支出自然大幅垫高了整体报价。反观老牙医这边，显然是完全没有使用舒眠麻醉，他能在孩子清醒的状态下迅速完成6颗牙的填补，这本身就相当不简单。我们不妨想象一下当时的情景，或许老医师经验丰富，早早就用温言软语博得孩子的信任，让他愿意张嘴接受治疗。又或者老医师根本来不及多说，凭借多年练就的快、狠、准手法，在孩子还没反应过来时就已经钻掉蛀洞，填上补料，一颗接一颗，短短几分钟内全部搞定。孩子可能还来不及感到害怕，治疗就结束了，自然也没闹疼。这需要极高的技术和沉着，一旦稍有拖沓，让小孩开始哭闹，后面就寸步难行。老一辈牙医多半都有这种硬功夫，因为在他们那个年代，并没有舒眠麻醉这种选项，也没有太多花招安抚。许多5、6年级生回忆，小时候看牙都经历过被牙医和助理按住手脚，强行把蛀牙补完的往事。那虽然一次就解决问题，但孩子往往吓出阴影。所幸这次老医师不需要动用强硬手段，就顺利完成了治疗，不能不说是一门令人佩服的绝活。如此看来，传统做法与现代做法各有长短。传统派讲求效率和节省成本，迅速解决问题，但对孩子心理感受的顾虑相对较少。现代派强调品质和无痛体验，让孩子在无恐惧中完成治疗，但所费的人力物力也高出许多。就这次的案例而言，如果孩子的蛀牙真的都不深，老牙医这种快速补牙的方法确实让孩子少受许多折腾，也替家长省下一大笔钱，可谓两全其美。但是如果其中有哪颗牙其实严重到需要更积极的处理，却因一时大意而漏掉，那么未来问题爆发时，孩子可能还是得多受一次罪。由此可见，两种方案没有绝对的对与错，有时只是思维角度不同而已。家长夹在中间，要做决定其实并不容易，这就需要更多信息和智慧来衡量取舍了。现在我们再从费用角度来拆解一下，为什么一边报价11万，一边只收100？前面提到，舒眠麻醉本身就要好几万元，再加上6颗牙，每颗都要做根管和牙套。以儿童牙套而言，健保虽然对特定条件下的乳牙不锈钢冠有给付，但许多诊所会提供自费材质选择，一颗牙套收费数千元并不奇怪。6颗牙如果都换上牙冠，单这项就可能累积数万元。根管治疗本身健保有给付，但若使用一些特殊器械或药剂，也可能另外收材料费。再加上一口气处理这么多牙所需要的人工和时间成本，总计起来自然得出一个惊人的数字。反观老牙医的方案，他几乎完全按照健保流程走，只收了100元挂号费。孩子补牙所用的材料，例如树脂填料，健保都有给付。健保规定每颗牙的补牙可涵盖最多3个面，也就是说，一颗牙就算有3处蛀洞，一次处理仍算单颗的收费。而每次看诊并没有规定只能补几颗牙，理论上一口气补6颗，健保也会照付。不过一般诊所基于现实考量，很少会一次帮你补这么多颗，往往会分成几次治疗。而老牙医愿意一次就搞定，也许是为了减少小朋友多次往返的麻烦，也可能是习惯了快速处理，懒得让病患多跑。从金钱上看，家长这次确实是捡到了便宜，只是医疗上的价值不完全等同于金钱。我们还是得回到治疗效果与长远影响来比较两种方案的优劣。
因此，这起事件曝光后，儿童牙科相关专业团体也提醒大家，衡量一个治疗方案的好坏，不应该只看费用高低。有时高价代表的是更长远的保障，低价可能意味着短期有效，但将来还要再修修补补。当然也反过来，有些昂贵疗程可能是过度治疗不必要的服务，而简单便宜的方法反而刚好足够。对家长而言，要做出正确判断并不容易，所以遇到类似情况，不妨多寻求第二甚至第三意见。例如，带孩子到大型医院的儿童牙科门诊，请经验丰富的医师评估，毕竟大医院收费透明，也不需要靠推销自费项目盈利，往往能给出比较客观中立的建议。同时，每一位牙医不论资深资浅，都应该秉持为病人着想的初心，提供正确完整的医疗照护，不要因任何理由忽视孩童口腔健康，让孩子的问题被耽误。谈了这么多，其实最值得家长记住的一点，就是预防永远胜于治疗。如果能让孩子避免满口蛀牙，自然就不必陷入该选昂贵方案还是便宜方案的两难。在这个案例中，4岁孩子竟然会有6颗蛀牙，显示平时的口腔保健出了问题。事实上，我国幼童的蛀牙比率常年居高不下，有调查显示5、6岁的小朋友将近80%都有蛀牙，可见类似情形并不罕见。许多家长以为乳牙反正会掉，蛀了也无所谓，这是极大的误解。乳牙在孩童成长阶段扮演重要角色，它们关系到孩子的咀嚼功能、营养摄取、颜面、骨骼发育以及发音学习，而且乳牙严重蛀坏还可能影响到埋在下面的恒牙胚，所以千万不能轻忽乳牙的健康。预防蛀牙的方法并不神秘，从第一颗乳牙长出开始，就要每天替宝宝清洁牙齿。刚开始可以用指套牙刷或纱布擦拭，等孩子长大到会漱口吐水，就应该开始使用儿童牙刷配合含氟牙膏刷牙。适量的氟化物能强化珐琅质，预防蛀牙。家长不必担心使用含氟牙膏会中毒，只要控制每次挤出米粒大小的量，并且让孩子把泡沫吐出，不要吞下去，就没有问题。再者，要培养健康的饮食习惯，少让孩子吃糖果饼干和含糖饮料，尤其睡前绝对不能喝奶或果汁后没刷牙就直接入睡，那是导致幼童严重蛀牙的主因之一。另外，定期带孩子看牙医也很关键，一般建议孩子在1岁左右，也就是大约长出几颗乳牙时，就该进行第一次牙科检查，此后每半年或至少每年回诊一次。透过定期检查，牙医可以及早发现细小的蛀牙苗头，并立刻处理，或者替孩子涂氟加强保护。在乳磨牙刚长出时，牙医还可能建议做窝沟封闭来预防蛀牙。只要养成良好的口腔卫生习惯，并配合上述这些预防措施，大多数蛀牙其实都可以避免，也就不会有日后要不要根管、要不要舒眠等等烦恼了。经过上述分析，我们或许更能体会那位爸爸当初的心情转折。他原本只是带孩子补牙，却接连面对巨额治疗费用的震撼报价，谁都会怀疑是不是遇上了不良医师。幸好最后找到了老牙医，100元就搞定了一切，仿佛捡回了一条经济实惠的路。然而故事并没有在这里画下句点。走出诊所后，父母虽然松了一口气，但心里可能仍有一丝不安。老医师的方法真的万无一失吗？万一没多久某颗牙又痛了，岂不是还是得回头面对那些治疗？这些疑虑也不是没有道理，真正的答案只能交给时间。如果幸运，孩子这几颗补过的牙平安撑到换牙都不出问题，那当然值得庆幸，也证明前面的高价疗程对他而言确实是多此一举。但如果不巧，某颗牙日后发生感染或断裂，父母可能就要懊恼当初是不是贪图省事，反而害孩子受苦。无论结果如何，这段经历都给了这对父母以及所有关注此事的人一堂课。原来同样一口牙的问题，不同医生的看法和做法之间可以有天壤之别，而我们作为外行人，很难马上判断哪种才是最好的选择。对广大家长而言，这件事可以带来几点启示。首先，养成寻求第二意见的习惯是有帮助的。当医生给出的诊断或治疗计划让你感到疑惑或压力沉重时，
不妨再咨询另一位医师的看法。一个真正专业又有诚信的医师，也不会介意你多方求证，他反而会理解家长为了孩子慎重评估的心情。第二，不要盲目迷信昂贵的高级疗程，但也别一味追求省钱、图方便而忽略潜在风险。贵的不一定就是骗人，便宜的也未必没有隐忧。一切还是要以孩子的健康利益为依归，在经济能力许可范围内，选择让自己最安心、对孩子最有利的方案即可。最后，还是要强调预防的重要性，平时多在预防上下功夫，就能少一次陷入这种进退两难。没有父母真舍得为了省钱而让孩子受罪，只是有时信息不对称，让我们无所适从。所以父母平常不妨多学习一些牙科知识，遇到问题时和牙医多沟通讨论，多问几个为什么，也许就能避免走许多冤枉路。总而言之，这起价差悬殊的看牙故事并没有绝对的英雄或恶人，它真正揭示的是医疗决策的复杂性，以及人们在其中的矛盾心态。一方面，我们希望医生纯粹为病人着想，不受利益影响；另一方面，医生的专业意见有时确实难以理解，需要我们在信任的基础上才能配合。最理想的情况当然是每个孩子都能遇到值得信赖又高明的好医师，但在那之前，我们能做的就是主动增进自己的知识，多方收集信息，才能在关键时刻做出明智的判断。不管选择哪种方案，出发点都是希望孩子健康成长，让医疗回归以病患为本的初心，让家长与医师之间建立彼此信任，这才是这个故事带给我们最大的启示。